目前 CNC 控制器的主体结构已组装完毕，还差核心部件下位基软件。接下来进行软件安装操作。首先需要安装 Antardoni USB 驱动程序，通过 USB 线将开发板与计算机完成连接，然后打开 Arduino IDE 开发软件，在软件的工具选项中查看开发板信息，以此确认开发板是否与计算机正确建立连接。随后在 Arduino IDE 中安装 GRBL 开发库，并检查 GRBL 库是否安装成功。接下来打开 Gerbil Upload 文件，对 GRBL 程序进行编译并上传。当 IDE 显示安装成功信息时，即完成 GRBL 安装。若出现开发板内存不足的警告，可忽略此提示。下一步，将步进电机驱动器的跳线 pin 细分设置为1000。使用闲置的步进电机进行测试。把步进电机的航空插头接口连接到机箱上，再连接好电源线。用 USB 线连接 CNC 机箱与计算机，此时 USB 线既为开发板供电，又承担数据传输功能。在计算机上打开 Universal G-Code Sender 软件，在该软件中开启连接开关，对驱动器进行逐个测试。若步进电机能按指令运转，说明安装正确。再通过手机遥控进行测试。测试效果良好。CNC 机箱在安装过程中出现油漆刮蹭掉漆的情况，需要进行补漆处理。待油漆干燥后，补漆效果理想。
用油漆去除剂清除电源开关和指示灯上的油漆。再用酒精擦拭干净。接下来开始连接车床上步进电机的接线。先用热缩管整理步进电机的原装线。用热风枪对热缩管进行收缩处理。热缩完成后，剪掉多余的线束，以便连接步进电机延长线。先套入热缩管，再给所有接线接头预先上焊锡。我采用内置焊锡的热缩管来连接每根单线。用热风枪加热使热缩管收缩，同时融化焊锡完成单线连接。由于单线颜色不同，需记录对应的颜色关系。用热缩管套住接头部位，并用热风枪收缩固定，这样可使接线更美观、牢固且防潮。将步进电机延长线焊接到航空插头的弓头上，如此一来，与 CNC 机箱的插接操作会非常便捷，也方便车床和舷床共用同一台 CNC 机箱。同样，先给接线预先上焊锡，方便后续焊接。
完成航空插头的焊接后，套上热缩管。在热缩前，先测试航空插头内部是否良好绝缘。转动步进电机手轮，若转动顺畅，则说明内部接线绝缘良好，无异常。最后用热风枪热缩密封。为了清晰区分航空插头连接步进电机的轴向，给每个航空插头粘贴标签。并用油漆笔标注轴向。最后进行综合空载测试。上位基软件选用 Gerbil Glue Lathe 版本，该软件具有免费、简单易用的优点，能生成简单刀路，无需手动编写记码，而且软件仿真功能可真实模拟机床运行状态。这套系统的下位机固件采用开源的 GRBL， 开发版价格低廉，加上电源、步进电机，总成本不到200元，加工机箱的价格稍高，约270多元。总体而言，这套系统非常符合我的使用需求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